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有很古又文。曾经引领全球文艺奢华风潮的 Gucci，为何在短短的几年内，从营收破百亿的巅峰，坠落到关闭众多直营店、营收跟股价双双暴跌的困境呢？我花了一点时间研究一下，觉得可以从3个关键的面向切入，跟大家聊一聊 Gucci 为何跌落营收神坛。如果你也喜欢时尚设计与品牌有关的分析与新闻，欢迎现在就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首先是门市过多，联名泛滥，导致稀缺性崩坏。奢侈品的本质建立在稀缺性与距离感的微妙平衡之上，但Gucci在过去10年选择了一条危险的道路，用快时尚的商业逻辑经营100年老牌。从2015年到2022年间 ，Gucci 的联名合作暴增了4倍。这些与艾迪达、The North Face 甚至是哆啦 A 梦的联名款，虽然在社交媒体上创造了短期的话题，但也却让品牌形象逐渐沦为高级潮牌。根据摩根士坦利分析报告 ，Gucci 的品牌溢价能力在此期间下滑了19%，成为了开云集团旗下贬值幅度最大的品牌。更致命的决策发生在实体通路的扩张策略 ，Gucci 在中国市场的疯狂拓点，堪称教科书级别的错误示范。从2019年到2023年 ，Gucci 在中国的商店数量从62家激增至将近90家，甚至在新疆与云南都能看到 Gucci 的直营店。这种爆冲式的扩张直接冲击了奢侈品最珍贵的稀缺光环。贝恩咨询的调查数据显示 ，Gucci 的单店坪效在此期间暴跌了将近40%，而同期爱马仕在中国仅增加了4家的商店，单店的营收却逆势成长了34%。当消费者发现住家3公里内就有2间 Gucci 的商店时，那份走进精品店的仪式感早已荡然无存。这种战略失误在二手市场产生了连锁反应。全球最大二手奢侈品平台 The RealReal 的数据显示 ，Gucci 的包款转售的价格中位数仅为原价的38%，不仅远低于 Prada 的52%，甚至不及轻奢品牌 Coach 的45%。反观爱马仕的铂金包，在二手市场的价格通常比原价高出70%。这残酷的对比验证了奢侈品行业的铁律：当一个品牌失去控制价格的能力，就等于交出了定义价值的控制权。再来是风格骤变，数据挂帅，outlet狂开，导致品牌 DNA 崩解。Gucci 在创意管理层面产生了结构性的矛盾。2015年 ，Alessandro Michele 兼任创意总监时，他用文艺复兴混搭街头文化的极繁主义，确实为品牌注入了革命性的活力。那些缀满刺绣的酒神包与镶嵌皮草的 Princeton 拖鞋，不仅在社群媒体掀起话题，更让 Gucci 的千禧世代客群占比从12%冲刺到38%。然而，这种成功的背后隐藏着巨大的危险，也就是 Gucci 将品牌的美学过度系于单一设计师的醒目个人风格。当开云集团在2023年突然宣布由 Sabato De Sarno 接任创意总监，并且要求回归经典奢华本质的时候，灾难性的断层就此产生。新任创意总监 Sabato De Sarno 的首个系列意外成为了 Gucci 内部矛盾的放大镜。在2023年9月的米兰时装周上 De Sarno 发表了2024春夏系列。这场本该宣告品牌新时代的秀场，却暴露了 Gucci 深层的战略分裂。在 De Sarno 的2024春夏首秀中，暗红与黑灰白色系的基本款服装似乎要站队极简主义，告别 Michele 时代的极繁主义风格。但是突兀出现的霓虹粉色包款，以及在灯光下泛着廉价质感的荧光绿服装，还有在简约到有快时尚既视感的款型上缀满浮夸水晶，或是在各式极简洋装上搭配极粗的金色项链，这种在极简中混入浮夸的美学冲突并非偶然，而是流量单品与极简主义之间拉锯的必然结果。
根据 Business Fashion 的深度报道，开云集团在内部会议中明确要求 Desano 的设计团队每季至少需要开发3到5%具备病毒式传播潜力的单品。这些单品需要在社群媒体上成功吸引消费者目光，获取社群流量。同时，伯恩斯坦证券2023年11月的供应链分析报告指出，Gucci 的生产计划出现了结构性的转变，大约12到15%的产能是预留给 Outlet 折扣销售的通路。这些产品从材质的选择到工艺标准，都与正价店的商品存在着显著的差异。这种将 Excel 表格凌驾于设计草图的决策模式，正在摧毁奢侈品的本质。意大利版 Vogue 在秀后的评论尖锐地指出，当你看到橡木色阿尔卑斯山羊皮外套的袖口车线的间距与 Outlet 销售管道的合成皮托特包使用相同的规格，这已经不是风格的转换，而是品牌灵魂的质变。这种矛盾在生产端造成更深的伤害。根据意大利皮革工会公布的数据， Gucci 在2023年将经典9神包的皮革采购成本降低了 23%， 原本使用的全立面小牛皮被替换成压纹的合成皮。工匠缝制工时也从2018年的每件8小时缩短到每件4.7小时。奢侈品工艺评级机构的年度报告也指出， Gucci 的工艺评分从2018年的89分暴跌至2023年的61分，甚至低于价格一半不到的 Tory Burch 的包款所拿下的67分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就在2025年2月 Sabato De Sarno 也宣告离职。这意味着 Gucci 在短短2年内将经历第2次的创意设计方向的断层。这种频繁的创意董监更替反映了品牌对核心定位的迷失，以及开云集团在面对市场压力时的急躁及摇摆。连续的创意总监更替也更加剧了品牌形象的混乱，让消费者和业界对 Gucci 未来的发展方向更是摸不着头绪，营收可预期的将雪上加霜。最后是在永续环保、低调奢华与文化认同的风潮下，一种新的奢侈观正在崛起。在讨论 Gucci 的盛衰时，我们也必须将视角拉伸至全球经济格局以及世代价值观的巨变。Gucci 的衰弱恰逢奢侈品行业的典范转移时刻。Z 世代消费者正在用全新的标准重新定义奢侈这件事情。麦肯锡顾问公司2023年的调查显示，18至25岁的奢侈品买家最在意的3大要素是材质永续性、工艺故事性以及二手的保值率。开云集团因环保承诺与执行落差，被永续评级机构下调 ESG 评级。同期第三方调查显示，超过半数的千禧世代消费者质疑奢侈品品牌有漂绿的嫌疑。而根据数据 ，Gucci 北美年轻的客群流失率上升至 22%。在 Gucci 压住甚深的中国市场 ，Gucci 的误判更加致命。在这个曾经贡献 Gucci 40% 营收的市场，如今成为了品牌滑铁卢的核心战场。Gucci 压住顶流明星代言的传统策略，在去 logo 化以及低调奢华兴起的背景下彻底失败。当中国高净值客群开始用文化归属感取代明星同款作为身份标签， Gucci 却将73%的行销火力集中在顶流代言以及机场灯箱广告的密集曝光。这种策略与贝恩咨询的调查完全相反。调查指出，年消费超过300万的 VIP 客群中，高达64%将避免撞款列为首项原则，只有7%认同明星同款能够彰显品味。尽管 Gucci 曾推出 Gucci Garden 艺术展与 Gucci Cosmo 典藏展，试图扭转形象，但根据药客研究院的调查，仅只有12%的 VIP 客户能够明确说出这些文化活动的名称。反观 Prada 荣宅的鎏金时代艺术展与 BV 的编织工坊，
用可触摸的文化沉浸感筑起隐形的门槛，让 VIP 客户心甘情愿为限量款支付3.2倍的溢价。结果是残酷的，开云集团的财报显示 ，Gucci 在中国的 VIP 客户流失率达到51%，而同期 LVMH 集团的 Fendi 凭借着低调的包款，在同样的客群中实现28%的增长。Gucci 的困境正是奢侈品行业在世代价值观断层与市场典范转移下的缩影。当 Z 世代用永续性与文化深度重新定义奢侈，当中国的高净值客户用隐形识别度取代 logo 崇拜 ，Gucci 仍然在复制过去的爆款公式。这场危机不仅是品牌的挫败，更是整个行业的警示。唯有真正理解消费者的新奢侈观，才能在这场价值重估的浪潮中站稳脚步。这场危机的本质是奢侈品行业集体焦虑的缩影。当 Gucci 的董事会将季度财报的数字成长置于品牌价值之上，当设计会议室的白板写满热搜关键词而非工艺创新的蓝图，这个百年品牌便注定要为消耗品牌价值的短视决策付出惨痛的代价。而且数据不会说谎 ，Gucci 的 IG 互动率在2023年下降了42%，但品牌的贴文数量却增加了65%。爱马仕从不公布季度营收的细节，但其官方网站的等候名单人数却每年增长19%。这些对比赤裸地揭示了一个真理：真正的奢侈永远活在饥饿感与神秘感所足够的护城河内。任何试图用量化指标填平这道鸿沟的行为，终将导致品牌的慢性死亡。此时此刻，站在悬崖边的 Gucci 正面临着历史性的抉择：是要继续在流量焦虑中追逐虚幻的市占率数字，还是鼓起勇气重建那道隔绝大众市场的无形樊篱呢？这个问题的答案或许就藏在 Gucci 佛罗伦斯的博物馆里，那只1947年诞生的竹节包中。当品牌创始人在战后物资缺乏的困境下，用火烤湾第一根竹饼作为提拔时，他追求的不是爆款公式，而是在限制中创造崭新可能的匠人精神。而这份精神，正是当下奢侈品行业最稀缺的无形资产。我们这期的影片也差不多到了尾声，你觉得 Gucci 更换创意总监就能扭转颓势吗？你认为 Gucci 应该采取什么样的策略来止跌回升，挽救营收呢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。本期影片的参考资料相当多，我就直接列在画面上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评格参考哦。如果你也对时尚产业的商业策略、品牌发展和服装设计感兴趣，别忘了按赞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下个影片见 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